火影人物吹9分实力1分吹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居。上期视频吹了一下4代风影罗刹的实力，那这期就来说说他的儿子最强风影我爱罗。以人助力身份登场的我爱罗，却不怎么依赖尾兽的力量。他的实力与成就皆因自己的天赋和努力，守鹤只是他进步的绊脚石。年仅16岁的我爱罗便当上了风影，成为史上最年轻的影。这样的身份让他在早期便受到了质疑，被划到了最弱影的那一档，还被打上了影级实力守门员的标签。但最后我爱罗向我们证明了风影之位他当之无愧。沙子是我爱罗最恐怖的武器，也是最坚实的盾牌，让我爱罗成为了一个没有短板的全能忍者。我之前有说沙子之地没有沙金沙铁坚硬，在输出方面会稍逊些，但也因如此，沙子没有沙金沙铁那么重，用起来就要省查克拉些，移动速度上也更占优势一点。中忍考试时期，沙子要跟上五门小李的速度都还有些困难，但到无影会谈时，雷影在开雷顿铠甲下的高速攻击，佐助瞬发的天照，沙子都赶得上。到了博人传，沙子的速度进化得更加惊人，连陶氏超高速的突袭都追得上。看看旁边的达鲁伊，他可是完全反应不过来哟。也正因为沙子的移动速度够快，所以在当我爱罗学会沙漠浮游，能乘坐沙子飞行后，他速度上的短板也就被填补上了。飞行带来的不仅仅是速度上的优势，也让我爱罗的打法发生了变化。早期我爱罗基本都跟靶子一样，处在原地站桩输出，还要无时无刻防御敌人的进攻。轮飞后情况就反了过来，换我爱罗风筝别人了。毕竟大部分忍者都没有飞行能力，受攻击距离限制，忍术很难打中我爱罗。我爱罗只要一直保持安全距离，你就拿他没办法。相反，我爱罗却可以依靠第三只眼去锁定你的位置进行攻击。他人在天上，沙子却是从地下攻击过来的，输出环境非常安逸，就算打不死，耗也能把你耗死。充足的查克拉正是他持续输出的有力保障。沙子除了速度和飞行上的优势，防御能力也值得称赞。正印2军马吕硬化到最高等级的骨头挡下，迪达拉仅次于自爆威力的 C3 炸弹挡下，2代水影最强忍术真伪爆威挡下，佐助的天照挡下，重力加速度拉满的外太空陨石挡下，半人形须佐的一剑也能挡下。无数实力已证实我爱罗沙子绝对防御的称号并不是在夸大其词，想破我爱罗的防太难了，想让我爱罗伤筋动骨那更是难上加难。至于沙子怕水，那完全是动画强行黑我爱罗，反正漫画里没有这个设定，想想也知道嘛，沙子掺了水也只是变重而已，又不是不能用。我爱罗都可以在沙子里混入比水重20倍的沙金一起用，又怎么会怕水呢？除非你的水量能达到鬼脚大爆水冲波那种规模。比起沙子的功能性，攻击反而没那么多亮眼之处，基本都是物理攻击，要么把你捏死，要么把你捂死。但强就强在我爱罗的攻击基本都是超大规模的 AOE， 很难躲。即便不能做到一击必杀，那耗你几个回合总能把你拖垮吧。反正我爱罗不缺蓝，沙子也是可以现造的，完全不慌。看看我爱罗后期的战绩，没打过的要么是像陶氏这种也能飞的，要么就是像班这种比我爱罗还能耗的。其他人嘛，真没什么好怕的。沙子还有一项特别容易被忽视的能力，那就是感知。沙子的感知属于物理感知，最原始也最奏效，不会因你隐藏查克拉就感知不到你，除非你没有形体。坐在办公室的我爱罗便能轻松掌握数百米外迪达拉巴掌大的炸弹，这和佩恩的鱼虎自在之术非常类似。但是吧，有的时候为了剧情需要，我爱罗的感知能力是可以被强行下线的，比如近在咫尺的炸弹，我爱罗就感知不到。基于以上能力，你其实就能发现，想打败我爱罗其实很难。首先你得能飞吧，至少得有对空对策吧。其次你的输出爆发得强，不然怎么破防呢？我爱罗查克拉充足能和你耗，可你的查克拉量经得起耗吗？别看4战和班战都是我爱罗打得很狼狈，毕竟这只是拦截战，打不过硬着头皮也要打，无影是没有退路的。即便我爱罗纲手雷影都擅长打持久战，可这种情况下也只能变成被消耗的一方，要换成普通的1v1，见势不妙，我爱罗是可以坐着沙子溜走的。最后总结，就当我在无脑吹吧。如果你的速度没有吸收了金氏的陶氏快，那就有可能被我爱罗抓住；如果你的攻击抵不过迪达拉的 C3，那就有可能被沙子挡下；如果你没有高空作战的能力，那就等着被我爱罗耗死。如果我爱罗只是普通影级实力，那你眼中的强影超影是否能强过我爱罗一大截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